8月29日，香港歌手郑秀文在上海出席活动，活动开始，郑秀文就展示了她的经典歌曲《终身美丽》。当天，郑秀文身穿一条黑色的开叉长裙，可以说是相当性感了。而且这开叉裙可不仅仅只是开叉，单肩的露肩设计加上这露背设计，真的是对自己身材非常自信的人才敢穿出来的效果了。最近又是唱歌又是拍电影的郑秀文，直言自己做什么事情都充满热情。基本上就是有什么地方可以让我发挥，我就尽情做。而且我这个人是比较做什么事情都很有一种很热情在里面，做运动我就特别热情，拍戏我也很热情，唱歌我也很热情，所以有什么好的工作我都会尽量好好把它完成。非凡娱乐上海报道。